同学们，今天马斯克的骚操作又升级了，他直接在自家 AI 超级计算机的屋顶上喷了一个巨大到能从太空上看到的词 Micro Hard， 公开叫板微软。与此同时，特斯拉正式联手全球出行巨头 Uber， 准备彻底颠覆美国的公路货运。更劲爆的是，马斯克不仅真金白银投10个亿增持自家股票，还把时间基本都投入到特斯拉，信息量依旧爆炸，每一个细节都可能预示着行业的巨变。别忘了关注、点赞和转发。傻狗马上为您带来地表最强的深度解析。在开始之前，先做一个小小的更正。昨天视频里我们提到了三星 HB 照内存的消息，有热心网友指出，马斯克本人后来在 X 上回应，否认了这一消息，并表示相关技术仍在评估中。感谢这位朋友的指正，我们的资讯就是要追求最精准的事实。好，让我们马上进入今天的主题。第一部分，爸爸回来了。马斯克的地狱级行程单与铁血掌控力，没听错，是爸爸回来了，不是爸爸去哪了。观众，您看过那个节目吗？你以为全球首富只是开会、签字吗？大错特错。今天马斯克亲自发布了一份他的地狱行程单，并配上了一句意味深长的话 ：Daddy is very much home。爸爸非常在状态，掌控一切。我们来看看这份行程单有多恐怖。周五深夜，当所有人都准备过周末时，他和擎天柱 Optimus 机器人团队开会熬夜奋战到午夜。周六凌晨，直接搭红眼航班飞往奥斯汀，清晨5点抵达，陪孩子们吃完午饭后，整个下午都投入到特斯拉下一代 AI 芯片 AI5 的深度技术评审中。周一，马不停蹄飞往孟菲斯，亲自走遍 XAI 的超级计算机集群 Colossus AI 的整个数据中心，审查变压器和电力生产，直到午夜才离开。紧接着又是长达12个小时，覆盖特斯拉所有部门的背靠背会议，核心焦点永远是那几样 AI、Autopilot、擎天柱机器人的生产计划和整车生产交付。同学们，这哪是回家，这根本是把公司当家，把地球当办公室在奔波。这份行程单清晰地展现了马斯克当前的3大战略核心：人形机器人、自研 AI 芯片，以及支撑这一切的超级算力。他不是在管理公司，他是在亲自下战场，为特斯拉的下一个10年打江山。而那句爸爸回来了，更是对他强烈掌控欲和全身心投入的最强宣言。这份行程单看完，我都想加把劲了，你们呢？第二部分，硬刚微软 XAI 的 Micro Hard 阳谋。就在马斯克视察 Colossus AI 的同时，他通过 X 平台宣布了一个极具挑衅意味的项目。我们正在孟菲斯 Colossus AI 超级计算机集群的屋顶上喷涂 Micro Hard 字样，它会大到你从太空中都能读到。Micro Hard 是什么梗？这明显是冲着软件巨头微软 Microsoft 来的。Micro 是微小，Macro 是巨大 ，Soft 是柔软 ，Hard 是硬核。马斯克用这个词毫不掩饰地宣告 ，XAI 的 AI 算力规模将碾压微软。这绝不是一个简单的玩笑，背后至少有3层战略意图：讽刺对手，吸引人才，用这种极客式的幽默感，向全球顶尖 AI 人才宣告 ，XAI 才是最酷、最大胆、最硬核的选择。生态联动，展示实力。从太空读到这句话，巧妙地把 XAI 和 SpaceX 的卫星视角联系了起来，而整个数据中心庞大的能源需求，又必须依赖 Tesla Energy 的 Megapack 储能系统来解决，彰显协同效应。文件披露 ，Colossus AI 一期就需要150兆瓦的电力，相当于30万户家庭的用电量。为了解决电网压力和环保问题， XAI 已经部署了156个 Megapack 作为备用电源，最近又追加了168个，总投资高达2.3亿美元。再给大家透露一些技术细节。Colossus AI 在2024年9月上线时有10万块 H100 芯片，现在已经扩到20万块。而 Colossus AI 位于孟菲斯的5420 Tulane Road， 计划再增11万块 GB200， 最终目标是100万块 GPU 的超级集群。更值得关注的是环保问题，这个数据中心每天需要消耗约130万加仑的含水层冷却水。为了解决废水处理问题， XAI 计划投资7800万美元建设废水处理厂。马斯克正在用实际行动证明，他旗下的公司不是单打独斗，而是一个能够协同作战的科技帝国。根据最新的行业分析， Colossus AI 的目标是建成拥有100万块 GPU 的几瓦级 AI 训练集群，这在全球范围内都是史无前例的。而 Micro Hard 这个词或许真的会成为 AI 新时代的标志，被太空中的卫星清晰记录下来。第三部分，特斯拉全球业务高歌猛进，福利与口碑齐飞。在马斯克个人 IP 的带动下，特斯拉的基本盘也异常稳固，好消息不断，股价持续拉升。继昨天大涨后，今天特斯拉股价再次上涨 2.82%， 达到421美元，已经连续6个交易日上涨，从346美元一路攀升，势不可挡。中国市场表现强劲，李四超充落地北京。9月16日，
北京首座第4超级充电站正式启用，这可不是简单的升级，而是跨越式的技术革命。单柜功率 1.2 兆瓦，是力3的近3倍，每个充电柜最多可连接8个充电桩，比力3的4桩翻了1倍。单桩最高功率500千瓦，能让 Cybertruck 的充电速度提升 30%。更长的电缆支持 CCS 接口，内置支付终端。每个充电桩的成本目标控制在约4万美元，部署效率和用户体验全面升级，周度销量创季度新高。上周，特斯拉在中国市场的新车上显数高达15350辆，创下今年第3季度的最佳单周纪录。其中 Model Y 9460辆 ，Model 3 4860辆，新上市的 Model Y 长续航版也有1030辆的亮眼表现。售后政策重磅升级，从2026年款的 S、X、3 车型开始。特斯拉新增了一项长达7年或7万英里的保修政策，除了电池和驱动单元，这次保修覆盖了所有与推进相关的核心硬件，这是对自身产品质量和耐用性的极致自信。软件功能持续升级，英国部分 Model Y 已经随 2025.3.2.6 版本推送了儿童遗留监测功能，通过灯光闪烁、外部提示音等方式提醒家长。同时 Grok 4 Fast Beta 版本也在 X 应用上线， AR 功能生态越来越完善。顶级分析师变身自来水，摩根士丹利的明星分析师 Adam Jonas 最近刚把自己的2021款 Model Y 换成了全新的2026款，他发文盛赞新车在设计、用料、悬挂和行驶质感上的改进非常显著。 Hub6 配合 FSD Li 3.2.9 的进步也肉眼可见，但最大的升级是长按方向盘上的麦克风按钮就能在车里直接调用 Grok， 这种体验简直是换了一个台阶。来自华尔街的真实好评比任何广告都管用。不过NHTSA 美国国家公路交通安全管理局也宣布对2021款 Model Y 的门把手问题展开初步调查，因为收到了几起家长在车外无法打开车门接触到后排儿童的报告。这也提醒特斯拉在快速迭代的同时，品控依然是重中之重。第4部分，特斯拉杀手们的挣扎与豪赌。就在特斯拉高歌猛进的时候，那些曾经号称要干掉特斯拉的对手们现在怎么样了呢？先说 Lucid 新 CEO Mark Winterhoff 是雄心勃勃，刚上任就放话要搞个新平台，到2026年底推出3款车，直接挑战 Model Y 的霸主地位，价格还要压到5万美金以下。但梦想很丰满，现实却很骨感。公司账上的现金只够烧到明年下半年，基本上是靠着沙特主权基金在输血续命。被寄予厚望的 Gravity SUV 去年冬天就上市了，结果今年上半年整个美国你猜注册了多少台？9台，你没听错，就是个位数。虽然 CEO 嘴硬说报告是错的，但这已经暴露了他们在生产和市场上巨大的短板。说实话，Lucid 的车子设计感确实不错，但光有漂亮的壳子，没有特斯拉那种变态的成本控制能力和商业头脑，想当杀手还差得远呢。另一边 Rivian 看起来就务实多了，直接在乔治亚州搞了个大动作，豪掷50亿美金，自己掏腰包建新工厂。而且这还不算完，州政府给了15亿的补贴大礼包，联邦政府又批了66亿的贷款，里外里加起来是个超过80亿美金的盘子。这个工厂占地2000英亩，规划年产能20万辆，专门生产未来的是2核和3车型。但问题来了，第1辆车下线要等到2028年。同学们，4年后啊，4年后电动车市场是什么样？可能特斯拉的 Model 2都满大街跑了，机器人都进场了。Rivian 这个速度是不是有点太佛系了？连彭博社都出来警告，这种巨额补贴是双刃剑，很容易让公司产生依赖，忘了市场上真刀真枪拼刺刀，靠的是创新和执行力，而不是政府的奶瓶。第5部分，巨头联手 Uber Freight X 特斯拉 Semi 颠覆物流。看完对手们的挣扎，再回头看特斯拉的布局，你就会明白差距在哪。今天另一个核弹级的新闻来自物流行业，出行巨头 Uber 旗下的货运平台 Uber Freight 在 Dealer 2025大会上正式宣布与特斯拉达成深度合作，推出专用电动车队加速器计划 Dedicated DME Fleet Accelerator Program。 这个计划的核心就是围绕特斯拉的电动重卡 Semi 解决3个行业痛点：补贴购车，直接降低运输公司购买 Semi 的初始成本，稳定货源，利用 Uber Freight 的庞大网络为 Semi 车队提供确定性的货运订单，提升利用率，通过智能网络撮合确保车辆高效运营，让车队老板能看到立竿见影的投资回报。这等于说，特斯拉负责造出最牛的电动卡车， Uber 负责把货源和订单塞满，双方联手要把燃油重卡的饭碗给砸了。而这次合作背后还有一个更重磅的人事变动，前特斯拉充电基础设施全球负责人Rebecca吉纽奇正式出任 Uber Freight 的新任 CFO。 这位女强人在2022到2024年间一手打造了特斯拉全球领先的超充网络，现在她执掌 Uber Freight， 无疑将加速Semi 充电网络和配套设施的布局。这已经不是简单的商业合作，
而是通过核心人才绑定的深度战略联盟。从试点数据来看，成果相当亮眼。在2个月的试点期间，特斯拉 Semi 累计行驶了12377英里，运行时间394小时，平均能耗仅为 1.72千瓦时每英里，充电时间总共只有60小时。这些数据充分验证了 Semi 在高强度货运线路上的运营可行性，燃料成本节省高达 70%到80%， 维护成本降低 40%。第6部分 SpaceX 开疆拓土。从星舰到卡角的宏伟布局 ，SpaceX 方面也有重大进展。马斯克确认将使用一艘名为 Mothership 的特种运输船，将星舰从德州的 Starbase 基地跨越整个墨西哥湾，运往佛罗里达州的卡纳维拉尔角发射场。当有人问这是否是一艘新的无人船时，马斯克直接回复 Correct， 证实了这个推测。更重要的是 ，SSC-37发射场位于卡纳维拉尔角，已经进入 SpaceX 的进驻流程。这个发射场由美国太空军管理。FAA 的环境评估也已获得初步批准，这意味着 SpaceX 将在地理位置更优越的卡角拥有自己的发射能力，为后续更高频次的发射和阿尔特弥斯登月任务做准备。而这个名为 Rosanic Later 的新驳船并非随意命名，它来自于科幻小说 Culture 系列中的一艘宇宙飞船，这也符合 SpaceX 一贯将无人船命名为科幻小说中飞船名字的传统。这艘驳船规格为300英尺乘以100英尺 ，91.4米乘以30.5米。专门用于运输120米高、重达5000吨的星舰，因为如此庞大的火箭根本无法通过公路运输。有一个大胆的推断 ，Starship 可能会取代 NASA 的 SLS 火箭系统，2026年实现无人火星任务，2030年载人登陆火星。虽然这还只是推测，但考虑到马斯克一贯的执行力，这个时间表并非不可能。Starship Block 3版本即将登场，最新消息显示 ，SpaceX 正在为下一代 Starship Block 3做准备。首艘 Block 3星舰 Ship 39目前正在 Star Factory 内进行最后的热保护系统安装。这个版本的星舰将更加强大，预计在2026年开始发射，真正具备载人前往月球和火星的能力。SpaceX 卫星通信新突破。在巴黎世界空间商业周上 ，SpaceX 总裁顾任沙图尔透露，公司计划在未来2年内测试的 Act-to-Cell 服务，使用新获得的价值170亿美元的 S 波段频谱。他们正在与芯片制造商合作，将必要的芯片集成到手机中，预计将在2026年底前进行手机测试。这项技术将彻底改变偏远地区的通信方式。顾任还透露了关于 Starship Flight 10的内幕。我的 Starship 团队需要这次胜利，我真的很高兴，他们做得很好，我们达成了我们想要的每一个任务目标。这次成功的试飞为 Starship 项目注入了强心剂，为后续更复杂的任务奠定了基础。第7部分，竞对分析与行业动态。人形机器人赛道火爆。今天还有一个重磅消息，人形机器人公司 Figure 成功完成了超过10亿美元的融资，融资后估值达到390亿美元。这轮融资由 Parkway Venture Capital 领投 ，NEIDIA、Intel Capital、高通风投等科技巨头都参与其中。这个估值虽然听起来夸张，但考虑到人形机器人市场的巨大潜力，以及马斯克曾经说过 Optimus 的市场将比汽车大很多倍的预言，这个数字可能只是开始。特斯拉的 Optimus 机器人项目正是马斯克周末加班到深夜的重点项目之一，可见他对这个赛道的重视程度。马斯克还透露，最新版的 Optimus 几乎不可能被推倒，这意味着机器人的稳定性和平衡能力有了质的飞跃。当人形机器人真正进入量产阶段，整个劳动力市场都将面临颠覆性变革。自动驾驶领域的较量，梅摩公布了最新的安全数据，截至2025年6月，其自动驾驶车队已累计行驶了9600万英里的无人驾驶里程。更重要的是安全数据，与人类驾驶员相比，Waymo 减少了91%的总体碰撞，80%的造成受伤事故，92%的行人受伤事故。这些数据为自动驾驶技术的安全性提供了有力证据。传统车企的挣扎与特斯拉和新势力的蓬勃发展形成鲜明对比。传统车企正在艰难转型。日产汽车今天宣布将关闭其在加利福尼亚和圣保罗的设计中心，并缩减在伦敦和日本的运营规模。这是日产、Nissan 转型计划的一部分。预计到2027财年，将全球产能从350万辆削减至250万辆，制造基地从17个减少到10个。这种大规模的收缩反映了传统汽车制造商在电动化转型中面临的巨大压力。当特斯拉在全球扩张超充网络，推进机器人技术的时候，传统车企还在为生存而挣扎。竞争对手的新动态，亚马逊的 Project Kuiper 卫星互联网项目也有新进展，预计将在2026年初为美国、加拿大、法国、德国和英国提供服务覆盖，这直接与马斯克的 Starlink 竞争。但考虑到 Starlink 已经在全球部署了数万颗卫星，亚马逊的追赶难度可想而知。XAI 的人才争夺战有一个有趣的细节，
OpenAI 刚刚挖走了 xAI 的前 CFO Mike Liberatore， 任命他为新的商业财务官。值得注意的是，这位高管在 XAI 只工作了3个月就跳槽了，这反映出 AI 领域顶尖人才的激烈争夺，也暴露了马斯克与 OpenAI 的 Sam Altman 之间持续的竞争关系。总结一下今天的资讯，马斯克的战时状态与未来10年的科技版图。现在来看，马斯克已经彻底进入了战时状态，他不再只是一个 CEO， 而是变成了一个全方位的科技战略家，在 AI、机器人、新能源、太空探索等多个前沿领域同时发力。这份地狱般的行程单背后透露出几个关键信息。第一， AI 算力竞赛已经白热化，马斯克通过 xAI 的超级计算机集群正在与 OpenAI、谷歌展开正面硬刚。根据最新的行业分析， xAI 的 Colossus AI 数据中心计划在6个月内从零建成200 MW 规模，最终目标是 1.1 吉瓦的吉瓦级集群，这将使其在算力上超越 Meta 和 Anthropic。Micro-Hard 不只是一个玩笑，而是马斯克向世界宣告这儿霸权的战书。第二，特斯拉的生态协同效应越来越强，从 Megapack 储能到塞密重卡，从超充网络到软件升级，特斯拉正在构建一个无法被竞争对手复制的闭环生态。Li4超充技术的全面铺开，与 Uber 的深度合作，7年保修政策的推出，每一步都在强化特斯拉的护城河。第三，马斯克的时间投入本身就是最大的利好。当全球首富把自己的时间几乎全部投入到一家公司时，这本身就是对该公司未来的最强信号。从周5深夜的 Optimus 工程会议，到周6的 AI5 芯片技术审查，再到周1的 Colossus AI 数据中心视察，这种极致的投入程度在全球 CFO 中绝无仅有。第四，跨公司协同正在加速 ，SpaceX 的 Starship 运输能力， Tesla 的 Megapack 储能方案， xAI 的算力资源， Starlink 的通信网络，这些看似独立的业务正在形成一个超级协同体。170亿美元的 S 波段频谱收购， Mothership 驳传的启用， Direct-to-Cell 技术的推进，每一步都在为这个科技帝国的未来布局。而那些曾经的特斯拉杀手们，在资金、技术、执行力多重压力下，正在逐渐掉队。Lucy 的9台 Reality 注册量，Raylian 的2028年投产计划，日产的设计中心关闭，都在说明一个残酷的现实：这不是一场单纯的产品竞争，而是关乎整个科技生态的系统性较量。最后一个彩蛋，马斯克还确认了他早前发布的神秘推文 Thank me later 与 SpaceX 有关，而非特斯拉股票购买。这句话现在有了答案，就是那艘将运输 Starship 的 Mothership 驳传。正如他一贯的风格，每一个看似随意的举动背后都隐藏着改变世界的宏大计划。以上就是今天资讯的全部内容，记得关注、点赞和转发。明天同一时间，我们继续追踪马斯克的疯狂世界。汪汪。